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呆萌财频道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聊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话题。大家可能都注意到了，最近比特币的价格虽然表现不错，但好像没有想象中那么疯狂。今年涨幅大约是 10%， 但是如果您去看那些挖矿的公司，可就完全是另一番景象了。他们的股价涨得简直让人看不懂，远远把比特币本身甩在了身后。比如挖矿公司 Cipher Mining 今年暴涨了约 300%， Aris Energy 今年以来也暴涨了大约 400%， 比特币矿商 ETF WGMI 今年以来也上涨了 169%。 那么这背后到底发生了什么故事呢？为什么这些挖矿的矿工突然之间比数字黄金本身还要值钱了？今天我们就来深度解析一下这个现象，并且重点聊一聊一个专门投资这些矿商的 ETF WGMI。 首先呢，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要投资 WGMI ETF 呢？要想回答这个问题，我们首先就要明白一个核心逻辑的转变，也就是市场的估值逻辑已经发生了根本性的重构。过去呢，我们认为比特币矿商就是比特币价格的杠杆化工具，比特币涨，他们因为利润扩大会涨得更猛，比特币跌，他们也会跌得更惨。但是现在呢，这个逻辑已经不完全适用了。2025年呢，矿商股票平均涨幅大约是 300%， 而比特币同期的涨幅呢只有 10%。这个惊人的差距说明呢，投资者正在用全新的眼光给这些公司定价，定价的基础呢，不再是他们能挖多少比特币，而是他们作为 AI 基础设施的巨大价值。投行 Needham Co 的分析师呢 John Todaro 一语道破天机，说投资者现在几乎完全是根据比特币的矿企在高性能计算 HPC 和人工智能 AI 领域的机会来给他们估值的。在我们和这些公司的对话中呢，真正聊到比特币挖矿的比例可能连 10% 都不到。所以呢，现在投资 WGMI， 你所投资的已经不仅仅是比特币的周期，更是一个卖产人的故事。也就是在全球 AI 算力紧缺的淘金热中，为所有 AI 公司提供最稀缺的资源，成熟的算力和电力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 WGMI 的基本概况。它的全称呢是 CoinShares Valkyrie Bitcoin Miners ETF， 是在美股上市的一支专门投资比特币挖矿公司的 ETF。你也可以把它理解为一篮子挖矿公司的股票组合。它的特点呢，就是说 WGMI 是目前市场上规模最大、投资策略也最纯粹的比特币挖矿 ETF， 规模呢能够达到大约是 3.5 亿美元的资产管理规模，总费率呢是 0.75%。 它的投资逻辑呢也比较特殊，从简单的投资比特币挖矿，发展为 AI 巨头提供算力 HPC 和电力，转型造成了风险和回报都被放大了，波动性呢通常远高于比特币本身，这就是所谓的杠杆效应。我们看到的超过 150% 的涨幅，就是这种杠杆效应的完美体现。它的回报是怎么样呢？2025年回报达到了169.39%。 那么要理解 WGMI 为什么这么猛呢，就必须来看一看它篮子里都装了些什么宝贝。转型呢是 WGMI 重生的最大动力，涨幅最夸张、转型最坚决的当属于 Cipher Mining 和 Aris Energy。今年以来呢，这两家公司的股价分别暴涨了大约 300% 和 400%。这些公司转型的背后呢，有两个核心的驱动力。第一呢是内忧，也就是挖矿经济的恶化，
去年的比特币挖矿奖励减半事件，直接将矿工的区块奖励砍掉了一半，从 6.25 个 BTC 呢降到了 3.125 个，这导致挖矿的利润率呢被严重挤压，收益指标一度逼近历史低点，矿工们呢不得不寻找新的出路。另外一个驱动力呢就是外患， AI 算力 HPC 的需求爆炸，全球 AI 竞赛导致对数据中心和电力的需求呢呈指数级增长。摩根士丹利预测到2028年呢，仅美国就将面临约44吉瓦的数据中心电力缺口。那么一边是日子越来越难过的旧业务，另一边呢是嗷嗷待哺、需求无上限的新市场。矿商们发现呢，自己手里恰好握着 AI 时代最宝贵的入场券，也就是现成的已并网的廉价电力和 HPC 运营经验。那么矿商的最大优势呢，在于时间和确定性。新建一个 AI 数据中心呢，光是等电力审批可能就要好几年。然而比特币矿商拥有已经运营的 6.3 吉瓦和在建的 2.5 吉瓦产能，是 AI 公司最快获得算力、电力执行风险最低的选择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看 WGMI 实际持仓的案例。第一， Iron Energy Limited 股票代码是 Iron， 澳洲和美国的矿场，股价飙升 400%。最近呢，它完成了10亿美元的可转债发行，用于扩建它的数据中心，以买数百的 NVIDIA H100 GPU。 转型度呢是5星，纯 AI 发电狂魔，目前占比 21.23%。 然后呢是 Cipher Mining Company， 股票代码呢是 Cipher。 2025年9月呢，它与Google 部分支持的 Fluidstack 签署了一份168 MW 长达10年、价值约为30亿美元的主机托管协议，置换 5.4% 的股权，矿场直接变成了 AI 数据中心。这也被视为加密挖矿与 AI 界限模糊化的最明显信号之一，转型度5星，目前占比 14.21%。 然后呢是 Bitfarms Limited， 股票代码呢是 BITF， 它是拉美电价的挖地高手，短期呢不扩张，转型 AI 的潜力大，计划把部分矿场 GPU 化，转型度呢是3星，低调蓄力，占比呢约为 7.26%。 还有 Riot Platforms in Company， 股票代码呢是 Riot， 德州电力套利高手，矿场直连电网。他们的 AI 计划是什么呢？他们说短期不挖矿，转而探索 AI 托管。Wolfie Zhao 分析师点名评价他 Riot 在能源足迹优化，转型度呢是3星，算是潜力股，电价呢低到飞起，占比是 7.24%。 另外还有 Wolf in Company， 也就是 TeraWolf in Company， 股票代码呢是 Wolf，它是核能加水电的混血儿，刚刚发行了32亿的债券扩张。Lake Marina 中心的直奔 AI， 转型度呢是4星，能源清洁 AI 友好，占比呢是 6.43%。 再来看一看 Applied Digital Corporation， 它的股票代码呢是 APLD，它的转型呢以 Polaris Forge 系列数据中心呢为核心，位于北达科他州的浩德，总投资呢超过30亿美元，与美国的 Hyperscaler 签订了15年的协议，提供 Polaris Forge 2的200 MW 关键的 IT 容量，总租赁的容量达到600 MW， 转型度呢是4星。它的目标是2026年底的租赁容量达到1 GW， 占比 5.31%。 还有 CleanSpark in Company， 股票代码是呢 CLSK， 它属于环保派，爱用可再生能源。在 AI 方面呢，他们已经启动了 GPU 采购，计划把乔治亚矿场改为 HPC 中心，收入多元化，起步也很快，转型度呢是4星，属于绿色能源的 AI，
双 buff 加持，占比 5.05%。再来看一看 Hive Digital Technologies Limited， 股票代码呢是 Hive， 在瑞典冰岛的寒地矿场，属于起步型的 AI， 买 GPU 搞 HPC 测试，转型度呢是3星。它虽然是新手，但是地理位置利好，占比 4.63%。然后呢还有 Core Scientific Company， 股票代码呢是 CORZ， 早期呢与 CoreWeave 签了12年的合同，大概是20亿美元的revenue， 但是2025年10月呢并购终止。它还在积极探索 AI 托管，把数据中心全租给 GPU， 转型度呢是3星，现金流比较牛，估值起飞，占比 4.44%。 还有 Heart Corporation， 股票代码呢是 HUT， 加拿大老将，通过合并呢变身为数字基础设施公司，AI HPC 托管呢也已经上线。它的业务呢有3架马车，也就是挖矿加上传统 DC 加上 AI。 它转型度呢是4星，属于多面手，风险呢比较分散。 WGMR 的第10大持仓，占比是 4.33%。那么与前10大持仓形成鲜明对比的是，转型较慢的传统比特币挖矿巨头呢，比如说 Marathon Digital Holdings 以及 Bitgear Technologies 呢，已经跌出了前10，这也是指数基金的魅力，就是优胜劣汰。比如原来的第一大权重 Marathon Digital Holdings， 股票代码呢是 MARA， 它是呢挖矿纯王者，全球最大的 ASIC 的矿机持有者，但是因为转型进度比较慢呢，已经跌出了前10。那么就和分析师所指出的一样， AI 主机托管业务的每兆瓦收入和利润呢远高于挖矿，因此呢资本市场愿意给予这些转型公司更高的估值倍数，建议呢投资者关注转型的执行力。那么除了 WGMI， 市场上还有其他的选择吗？当然有。另外一个主要的 ETF 呢是 VanEck Digital Asset Mining ETF， 和 WGMI 相比呢 DAM 的主要特点是资产管理规模呢大约是8500万美元，远小于 WGMI， 因此它的流动性呢要略微差一点。追踪 MVRS 指数属于挖矿加生态支持公司，这也是成本党的福音，因为它的费率呢是 0.5%， 持仓重叠 WGMI 70%， 适合长期持有。简单来说呢，追求极致流动性和行业代表性的投资者呢可能会首选 WGMI， 而注重成本的投资者呢则可以考虑 DAM。 好了，让我们来总结一下，比特币矿商之所以能跑赢比特币，是因为他们正在经历一场深刻的商业模式进化。他们正在利用自己在能源和基础设施方面的核心优势，从一个周期性极强、高风险的数字货币生产者呢，转型成为一个更稳定、成长性更高的科技基础设施供应商。市场呢也正在重新发现他们作为科技基础设施公司的真实价值。所以呢，投资 WGMI， 你所押注的已经不再仅仅是比特币价格的短期波动，而是在全球 AI 化的浪潮中呢，那些手握最底层、最硬核资源，也就是电力和算力 HPC 的公司的长期价值。这也就是为什么在今天的市场上，这些挖矿的卖产人比数字黄金本身呢更受追捧的原因。好啦，今天的内容就先到这里啦。如果您觉得有所帮助，别忘了订阅、点赞、关注与转发。我们下期再见。